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去我家过年。凭什么去你家？怎么就不能在我家过年啊？哼，去男方家过年，天经地义。谁规定过年一定要去男方家？好了好了，别吵了，都是独生子女，都不舍得离家，那大家一起过不就皆大欢喜了？一起过？当然可以了，宅猫食堂很愿意为您服务，两年没承包年夜饭了，今年终于来活了。第一道红烧大肘子，新的一年腰缠万贯，日子红红火火。第二道糖醋鱼，年年有余照吉祥，岁岁平安福满堂。第三道四喜丸子，全家团团圆圆，福禄寿喜，幸福美满，团团圆圆年夜饭。去哪儿过年不重要，一家人在一起就是团圆。愣着干嘛？快把咱爸咱妈接来吧，来，我们一起祝大家过年好。